最痛苦的记忆都抹去了。哥哥只要回来就好。晚上，珍惜中途醒来，却见哥哥不在床上。珍惜以为哥哥出去上厕所，也没有在意。第二天，珍惜问起时，哥哥却说自己一晚上都没起来。可珍惜明明记得清清楚楚。哥哥没有解释，抓紧去上班。可珍惜却发现，哥哥走路时居然是右腿不灵便，可他明明是左腿受伤了呀。哥哥只说是珍惜没睡好，看花了眼，再走时又成了左腿跛。珍惜觉得自己可能真是眼花了。可就在当天晚上，哥哥又做出了让他奇怪的举动。珍惜学习太晚，在桌上迷迷糊糊，没想到哥哥竟然拿铅笔试探自己。哥哥走后，他立马睁开眼睛，连忙看向窗外。哥哥出门后就开始大摇大摆往前走，一点看不出跛脚的样子。珍惜连忙叫一辆出租车，跟着哥哥来到一个幽暗的小胡同。哥哥到底有什么秘密？弟弟跟踪哥哥来到一个小胡同，发现平时优秀的哥哥竟然是黑帮老大。看他在跟一群人不知在议论什么，而那群人正是去他们家调查的警